近日，多只黑冠、凤头 PT 等珍稀野生鸟类来到了山西朔州境内的桑干河附近水域做客。红腿红嘴、身披黑袍的黑冠，或是安静站立，或是来回踱步，优美的身姿吸引了不少游人前来观赏。近年来，朔州持续开展桑干河清河行动，流域生态环境不断改善。还有天鹅、宜鸥、苍鹭、绿头鸭等10多种野生鸟类前来落脚栖息。